正宏。相信所有的观众，就算没有看过，也一定曾经听过《海贼王》这部动漫。而在里面的主角鲁夫，他在每集的故事开头都会说：“我要成为海贼王。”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他都会说着这句话，然后一路往前走。听完上面介绍，可能很多人会觉得，这只是大部分人拿来消遣无聊时间的一些动漫而已。但是对正宏来说，却是他小时候课后学习的重要启发，是他小时候重要的导师。而正宏是如何从看似平常的动漫中获得启发，并让他努力茁壮，直到今天呢？让我们来听听下一位讲者刘正宏带来的故事。试问一下，各位最有勇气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我想现在就是我最有勇气的时候。让我们来回忆一下，有看过这一部动漫吗 ？OK， 他在去年推行了一款手机游戏，有因为那一款手机游戏勇敢踏出门去抓怪的，请举手。没错，这就是他的影响力。他也不小心成就了台湾蓬勃发展12% 的交通事故率。这一部有看过吗？它的连载到1996年，但是竟然有8年级生受过它的影响。它到底带给我们什么？各位喜欢动漫吗？喜欢的可不可以举手？喜欢动漫是什么？你说得出来吗？有的人说，因为它有超能力，而女生就会说，因为它有任意门；男生就会说，因为它会隐形。男生不能只想这件事。但是随着年纪的增长，所以我们开始对它认为。它是一种不上进的行为，因为它好幼稚，是这样吗？我们很多人都说刻板印象的认为，举个例子，你可能曾经有过看3分钟的动漫，你却被你父母训话3个小时，有自己心知肚明 ，OK。但是你为了明天的统测、基测，没日没夜的 K 书，爆肝了。你的母亲不止不会骂你，还会煮一碗泡面给你吃，跟你说你都在。有假如在，无假无波比哦。这个差别待遇到底从何时开始有的？我想说的是，动漫它带给你的是什么？而教科书带给你知识，带给你力量，带给你可以学会做事情。但动漫故事如果硬要我定义，它就是教你学会做人哦，拥有一个自己的故事。那怎么说呢？如果这2个东西可以结合在一起，哇！这一定是非常吸引人的一个话题。讲一个简单的故事，他讲给你3个力量，是教科书里面所没有给予的。这是一个高中篮球队的教练，他想要打造一个全国最强的篮球队，于是他找了一个很有梦想、想要称霸全国的队长。这时候所有人都笑他，打篮球要几个？要5个，现在1个人都没有，捆蒙捆，卖便帮啊！但是他依旧保持他的信念，找到一个会抢篮板。会得分、会控球、会投3分的人，看似应该是没问题，可以打进全国大赛咯。事情有那么顺遂吗？我们之所以爱看动漫，就是因为它往往故事都是主角帅气登场，陷入低潮，之后进行磨练，最后才能取得胜利。没错，他们在每一次比赛都有许多的冲突以及沟通上的问题。动漫教会我的是，他们没有忘记的一件事，就是篮球场上那4个大字。称霸全国，他们莫忘初衷，而这一股力量，导致于他们在每一场比赛磨合，最后神情变成一模一样。这就是他们第一股力量，叫做梦想。各位还有梦想吗？你曾经想当律师，想当医生，结果最后你只是糊口饭吃而已。我学以致用，把动漫这段故事成为我自己，要鼓励我自己成为拥有梦想，所以我开始进行创业。做了别人不敢做的事，我必须进行扫街拜访。会知道什么叫扫街拜访吗？我现场做个示范。首先，你必须走到一个门口，对方就会说门就会打开，你就必须递出你的名片。你好，我叫尤正宏。对方就会说不需要，啪，门就会关上。你必须在每一扇门重复调整自己的心情。结果，我觉得自己很丢脸。我印象深刻，在我某一次突然有一个警卫拿着对讲机冲上来。是不是前面穿黑色衣服那位？对，就他把我抓下来，就把我抓下去，臭骂了一顿。于是叫我滚，滚就算了，外面天大雷劈，倾盆大雨，
我站在外面站了整整10分钟，不是因为我没带雨伞，是因为我脑中一片空白，产生了一个问号，叫做郑红，你该不适合创业，你要不要放弃？此时我想到了，最欣慰的是，不是老师所教的国文数理，是安西教练所教我的。当你放弃了，比赛就此结束。天哪！我开始回想到，主角所有人都是感恩每一个你所遇到的挫折，因为它带给你的力量是正面积极的。让我想到我最原始的初衷，这是我的双亲，20几年来为了我抚养我长大，他们做咸酥鸡、小吃摊贩，做的早出晚归的生活。而我回到家，身为一名独生子，家中当然是空无一人。所以唯一能陪伴我的是动漫化身为的电视、玩偶及所谓的游戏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接触动漫的开始。我很努力的回想，为什么我爸妈没有梦想呢？他们怎么了？我才知道，原来我就是他们唯一的梦想。他们因为我陷入一个严重的低潮，做了20几年来的职业病。我父亲心肌梗塞，母亲肌腱断掉，在同一个时间住院。我很感谢动漫，它提早教会我做好准备。所以我才知道，原来动漫带给我的第3个力量叫做勇气。这个勇气，各位有吗？你有没有很渴望做过一件事情？就像三井寿很想打篮球，我也很想要把这段故事分享给各位。我要上天，所以我学的故事从里面所教我的，把梦想实体化贴在篮球场上，而我把自己逼在片的舞台上。每个人都是这么笑我的，正红，你这边逼得不太好，应该是不会上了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打败三王高工，称霸全国的是湘北高中篮球队。那你呢？什么时候也能够称霸全国，拥有自己的故事？我鼓励各位，我们虽然跟动漫不一样，原因在于它已经完结篇了，而我们还可以继续演下去。你就是故事中的主角。给各位一个功课，当你每次回去看完动漫之后，请不要急着看下一集，试着思考。如果你是动漫中的主角，那你会怎么去演下一集呢？让我们一起成为明天，把今天变得更好，成为一本令人想翻阅的动漫故事。谢谢大家。